大家好，我是 QH 生活。有时候家里馒头买多了吃不完，这时候就需要储存起来。但是很多人储存了1-2个星期，发现就发霉了，其实是由于储存的方法不对。我们只需要做到以下几点，就算储存上1-2个月都不会发霉变烂，口感都跟新买的一样，非常的实用。赶紧来一起看看吧。家里的馒头买多了吃不完，很多人都会将它放在冰箱的储藏柜里，放上1-2天没事，但是长久下去肯定不行。馒头主要都是由淀粉组成的，冷藏柜的温度高于冰点，淀粉在这种情况下很快就会变干变硬，口感变得很差，所以不能这样储存。我们需要用保鲜膜将馒头一个个包起来，在包装的同时记得将内部的空气挤压出来，这样能减少馒头与空气的交互作用。其他馒头也一样的处理，全部包好后，我们将它放入保鲜袋中。放入保鲜袋之后，将保鲜袋中的空气也全部挤压出来，然后我们将它放在冰箱的冰冻柜里。冰冻柜的温度低于冰点，馒头在低温和保鲜膜的作用下，可以有效地防止水分的流失，减少接触，防止细菌滋生，从而防止了营养物质的流失，放上好几个月都没事。好了，关于储存馒头的小妙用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觉得实用的话，请在下方点赞并且关注我吧。希望大家能够随手转发，让更多的人能够看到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